美好的一天从下午1点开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建国同学。现在下午1点钟了，又是专车时间，坐车了。总里程92496了啊！我把这个昨天跑的里程清零。现在我把那个胎压打高了一些啊，打到2.5以上了。不过左前这个胎气压好像有点高，等一下我把它放掉一点。雨刮没水了，加点水。这个胎压有点高，把那个气放掉一些。好，现在胎压差不多了。下午第一单去4桥的哈，结束了这张诚意单，16块钱。来单了，百丽向我走来了哈。现在这里接到一个百丽去天河的，漂亮。结束了这张百丽，来到了天河喜来登酒店。结束了这张起步订单，降快车了，打个方向。结束了这张顺路单，又结束了一张顺路单，快车单啊！现在来到海珠区，结束了这张小单，3.5公里，23块钱，有点堵车啊。这小姐姐前天我拉过她，也是在这个位置。又来了一张诚意单，这个到南站了，是不是打针的？到广州南站，我打个电话确认一下。乘客说：“我的上车点准确，您可在提示音后说。”好的，我知道了。你好，滴滴专车为你服务。请问你的地址是雅居乐里面是吧？对。好的，稍等，我先。好的，我稍等，我现在尽快赶过来，请您稍等。你尽快啊。好的，拜拜。好的。结束了这张诚意单，42块钱，12公里。结束了这张诚意单。来到了番禺广场，又结束了一张小单，3.5公里，18块。现在晚上9点，长隆开始出人了啊！来了一张百丽太古仓，结束了这张百丽。高速费4块7毛5。来到广州的沙面，这里很多网红在这里拍照啊。结束了一张小单，结束了这张小单。结束了今天最后一张专车单，现在快车了，赶紧打方向啊！我就说嘛，我每天在这个位置都能接到顺路单。哎，这个是顺到哪里呢？洛溪新城，可以。
顺到洛溪新城，离我的目的地就不远了。结束了这张顺路单，现在来到洛溪新城啊。接了19单，有6单快车单，548。如果全部是专车的话，应该是破了600多的流水。看看还能不能顺到一张。刚好12点啊，又顺到一单，直接这一单干到我的终点啦，刚好，漂亮，直接顺到了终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建国同学啊，现在12点半，收工了。今天总共我是下午1点钟出的车啊，我现在改变战术了，我上午不出车了。上午我7点钟起来，把车洗一下，然后拍照，这样弄一下那样弄一下，搞到8点了。然后8点呢，有时候要到9点半才接单，高峰期等于没接到2单。我现在不再找高峰出车了，我现在从5高峰开始出，一直做到12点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哈。